嗨，大家好，我是林宇胜，然后我是就刚才前面法师讲，我是前台大神系社的社长。那这个社团就是佛学社团。那佛学社团在当代就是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危机，是人太少，就是少到快要倒掉的那一种。对，所以就是首先先业配一下，就是如果大家有认识小孩啊，或是亲朋好友在台大的话，欢迎加入台大神系社，这样对，就是佛教需要青年。好，然后第二个的话是我目前现职是在联发科担任，就是Machine Learning Engineer， 是在做 AI 开发。那我在做的事情其实就是在看说，就是未来三年后这个世界到底会变什么样子。那今天就是跟大家简单分享一下说，就是我的一些发现。好，对，那我今天要讲的主题就是打破 AI 黑盒子，就是我们常讲 AI 是一个很厉害的东西，可是也是一个很迷样的东西，就是我们不知道它里面到底是怎么运作的。那我就是想要打破这个黑盒子。那下一页，再下一页。好，那首先就是动机，就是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呢？就是现在 AI 已经 介入人类社会的各种行为，比如说画面上看到的时候，就是左上角有保险，右上角有借存款。那这两种东西其实很多公司都开始用 AI 来帮忙银行去预测说到底可不可以借钱给你，到底可不可以保你保这个险，还是说你的保费，因为你可能是年轻人，所以你的保费就要调高一点。对，那这些行为本身其实都是 AI 在后面辅助做运算。那这运算就是它的本质是套用过去历史资料来预测未来就是会发生的事情。那这样做其实大家可以想说这样其实会有一点问题。好，下一页。欸，这个影片帮我播看看可不播。这个影片的话是告诉大家说 AI 可以从什么方式来帮助人类社会。那这边在讲的东西就是说，欸， AI 其实可以帮助人类去预测说，欸，这是不是有一些社会比较黑暗的角落，就比如说没有路灯啊，那边可能就比较会有机会会有那种抢劫的事情发生。对，那些东西其实已经不再是科幻情节，它是已经做到就是各种晶片上面，或是做到路灯上面。那这些AI 科技其实就已经在就是试图帮助人类社会过得更好。所以就像金辉法师讲的，就是我们是不是可以创造一个更美好的世界。1분 내로몇십초내로발생할수있는위험을즉각적으로감지해서현장에서대응할수있는그런像这边上他就是在讲说，欸，他们有一套系统说就是可以去追踪路上面的路人，那可能是不是有些路人行径就比较奇怪，那比较奇怪是不是那个他出现那个区域附近就可能比较危险，那是不是可以事先做到一些预测或者预警之类的动作。好，下一页。对啊，可是那这会有什么带来什么问题呢？大家可以想一下，当 AI 都已经帮我们做掉很多事情的时候，那会发生什么风险？那像左边的话就是国外就是Google 他们有很多资料，就很多照片。那他们的 AI model 就是利用这些照片去训练出，欸，辨识图片中是什么东西。那像左边图中间下面有两个黑人嘛。对，那大家一看应该知道说他们是黑人，可是 Google AI model 却把他们预测成是黑猩猩。对，然后那这件事情就现在听起来可能是笑话，可是如果你想想看，如果你是照片中那两位黑人的话，你会开心吗？应该不会吧。对，那这个例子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就是其实现在的 AI 它的判断是基于过去资料累积过来的，可是这些资料它在学习过程中可能会产生一些偏见。那这些偏见如果我没办法适度的去防范它出现这些偏见的话，那是不是就会出现像这种就是我们现在看起来是笑话，可是当事人会觉得很不高兴的行为出现。那右边的话是右上角是
一个叫《黑镜》的影集，它里面在讲说未来社会可能是一个每个人都有一个信用分数，那你分数越高的话，你可能在社会上行走江湖就可以过得比较顺利啊，分数越低就你就可能不能买车票，不能搭飞机。那右下角是远见新闻的远见杂志的一个文章，他就说他在讲说中国有一个社会信用制度，那这个制度其实在去年已经开始落实。对，那从右上角那个影集大概是2016，然后下右下角这个新闻其实已经发生是在去年前年的事情，那代表说其实种种的 AI 它在做事情的时候其实已经慢慢渗透到我们人类社会的每个角落。那可是它会发生左边就是那个把人认成黑猩猩的这种出错的状况，那我们要怎么去适度的了解 AI 什么时候会产生偏见，什么时候它会犯错，那这个就是我有兴趣的一个问题。因为如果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那其实没有办法创造一个更美好的社会嘛。对，好，下一页。好，那这一页的话主要是我想要稍微发想一下说，那我做这件事情跟 ESG 今天的主题到底有什么关系。那首先可以看到左边有一个金字塔，它有三层，最上面一层就是我们今天讲的 ESG。 那对我来说，这种 ESG 的理念它是一种我们人类想要追求的价值，想要追求的 value。 那这个 value 我相信刚才前面就是很多大师都已经把这个种种价值都讲得很透彻了。对，那我更关注的是这些价值要怎么被实践。那这个就是金字塔的第二层，就是一个叫 RI 的东西。那这个东西的全名是责任投资，就是因为 ESG 是一个理念，那这个理念要怎么落实变成行动呢？那就是企业在或者投资人在花钱的时候，他们要把钱花对地方，就是要花到就是那些能够达成 ESG 这个价值的产业上面。对，所以中间第二层的SRI 或简称 RI 的这些决策行为，其实就会影响到最底层的 AI 产业。就是现在各种 AI 产业，刚才说就是AI 可以帮助预测犯罪啊 ，AI 可以干嘛干嘛。那这些产业它在进行研发或产品设计的时候，其实就要考虑到这些ESG 的相关内容，再去设计它的产品。那这页简单来说，就是我觉得 ESG 对于 AI 的关系来说，就是 ESG 能帮助钱花在对的 AI 上面。好，下一页。OK， 那这边的话就是基于前面的那些例子跟AI 跟 ESG 的关系，那接下来就是跟大家介绍一下我的 research， 我的研究。那我研究其实就像图片这张图里面讲的，就是我要去看一下说，哎，现在很多 AI 呢，它到底里面是怎么运作的？那它运作会不会出现一些问题？这是我要解的问题。好，那先紧就是宣告一下说，等一下其实不会有任何的数学，我已经把全部数学公式都删掉了。他唯一只需要知道的观念就是cos 这个东西。大家只要知道说 cos 是在算两个东西像不像，好，就这句话大家记住就 OK 了。好，下一页。那我的研究主要是从人脸辨识系统出发。那像这张图的话是跟大家讲说像比如说现在很多地方都有刷脸系统的存在，像这张图里面讲的就是我们桃园国际机场其实已经启用一些刷脸就是可以过海关的任务。那我想问题是当大家就是以后要出国或是搭飞机就是要过海关的时候用这套刷脸系统，可是刷脸系统却跟你讲说，哎，你并没有在我们资料库里面，或是你并不是某某某，那这时候你是不是就没办法过海关？那海关在旁边看这个系统也只能跟你讲说不好意思，就是他觉得你不是你。对对对对对。那这样子是不是原本我们希望 AI 帮助人类社会运作更顺利，比如说减少就是大家在海关等待的时间，那其实就没有帮上忙。对，那这时候 AI 它可以做什么事情？现在 AI 其实它不能做什么事情，因为它就是04011，就是你能通过就通过，不能通过就跟你讲抱歉，你不行。对，那我要做的事情就是打开这个 AI 的黑盒子，去试图让人类理解说，就是 AI 它在做这个人脸辨识的时候，到底能不能告诉我们说，你是你的理由是什么，你不是你的理由是什么？对，那这个听起来有点抽象，那等一下就会有比较具体的例子。下一页。
好，那这个话是这篇研究的一些结论，就是如果大家今天听完意犹未尽的话，可以上网搜寻，就是刚才讲的 cosine 嘛，然后前面加个 x， 然后按 Google 搜寻，你就会搜寻到一堆新闻。好，不过这不是我今天的重点，就是下一页。好，那这篇的话，就是因为我来讲，可能大家会觉得说太艰难了，那我们就来听听记者怎么说。好，请帮我播一下。用脸部辨识进入公司不再使用门禁卡。人脸辨识技术已经行之有年，但是究竟它怎么样辨识两个人是同一个人，现在台大的团队成功破解出来。我们实际演练一次，即使是戴上口罩，究竟可不可以辨识出我本人呢？从这张图我们可以看到说，有戴假发部分是比较不像，那其他五官的部分是比较像。那第二张图可以看到模型的依据，五官的区域来做判断。即使戴上假发或是搞笑眼镜，做了大幅度的变装 ，AI 仍然能精准判别是同一人。花了有一年，整整一年的时间，在过程中，我们大概试了3到4种不同的。这个假发还是我特别跑去西门町买。要怎么把人类所相信、所希望看到的解释跟机器学习的架构设计结合在一起？过去我们只知道 AI。过程就像黑盒子，很难理解为何做出这样的决定。但台大 AI 中心徐宏明教授团队在科技部支持下破解 AI 决策的过程，发表可解释性人脸辨识模组。AI 技术里面的参数量非常非常的庞大，它做出的决策，我们很难用很直觉的方式理解为何做那个这样的决策。我们希望它所带给决策是更可以理解。透过可解释性人工智慧，知道AI 决策的过程，让人可以信赖 AI 所做的决定。最能够帮助的是几个重要产业，像医学、像金融，他在做这些重大的决策的时候，就是我的指导教授，对，我们应该善用这些 AI 技术，同时我们要能了解这些 AI 技术是不是可以信赖的。AI 应用的层面不只有人脸辨识，还可以应用在能源产业上面，透过卫星云图以及气象资料研发。OK， 好。那这边就是刚才讲的 AI 黑盒子嘛。那我们先看一下说，这个图是就现在人脸辨识系统怎么运作的，然后下一按滑鼠，对，就是 input 输入两张图片，就人脸辨识系统就是要看两个人是不是同一个人。那再下一按一下滑鼠，那这个左边两张图片，如果大家要看网球比赛的话，就知道是球王费德勒的照片嘛。那我们人就会很直觉的说，他是同一个人。那机器可能也会觉得他是同一个人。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问这个黑盒子说，你为什么觉得他是同一个人？好，下一页。那我就要让这个机器说出为什么是同一个人原因。再来，好，那首先请大家扪心自问，就是看到这两张图片，师傅觉得嘞？好了，答案是同一个人，他是一个网球明星，叫费德勒。对，那大家觉得说，就是他这两张图片为什么是同一个人？给大家3秒钟想一下。好，对，就是大家可能会觉得他是浓眉，然后接下来下一个。然后鼻子可能是这种不知道叫什么，就是有人是什么莲雾鼻或什么的，然后再来下一页。那头发的话，是不是我们就没办法透过它来判断？因为一个是有戴头巾，一个是没戴头巾。好，所以我的目标就是希望让我的 AI 模型可以告诉人类说，为什么它是判断两个是同一个人，是因为这三点原因。好，下一页，再来。OK， 那这个是结果，就是上面就是刚才跟大家讲唯一的数学 cosine。前面加个 x 就是可解释的 cosine， 那这个 cosine 是在问说，这两个人是不是同一个人？这两个人像不像？那我的模型的结果会 output 输出右边那两张图，右边的那张图，第一张就是红色、蓝色，就是蓝色代表蓝色的区域，就是比如说眉毛啊、鼻子、嘴巴的地方是越蓝就代表越像，然后红色的话是比如说头巾跟头发其实是不像的，那就是红色。那在右边的话是一个重要性的图，就是比如说像头发那些红色的地方，其实它是很浅的绿色，代表说那些地方其实对于 AI 判断两个人是不是同一个人来说不重要，因为那些区域的重要性很低，它不应该用头发有头巾没头巾来判断是不是同一个人。可是相较于鼻子啊嘴巴就会是深绿色，对，那它就是用这些资讯来判断的。这是人类第一次就是知道说人刷脸系统它对的时候它到底是对在哪，错是错在哪的一个研究。好，再来。对，然后再来跳过，就是英文太多也可以跳过。那来看一些有趣的，这个就是我今天在海报上面那个照片，其实是
哦，因为那些东西在家里，我想说太搞笑了。欸，那这张的话就是给大家看一些有趣的效果，比如说像这个是林志玲，就是有戴眼镜跟没有戴眼镜，那大家可以想象说就是在第三张图就是眼镜那部分其实是会比较红的，然后可是 AI model 它不应该用眼镜有戴眼镜没戴眼镜来判断，所以眼镜那附近的区域的绿色其实是比较浅的，那相较于此它是其实是用嘴巴附近的相似程度来判断是不是同一个人。然后下面那张图是大家应该有听过台智远嘛，对啊，然后就是台智远有模仿川普，大家可以看到说他 AI model 就觉得他金发部分就是模仿的很像，假发很像，可是其他部分脸上就是台智远跟川普实在差太多了，所以都是红色的部位，红色的呈现这样子。好，下一页。OK， 那这个就是给我一个hint， 给我一个提示说，哎，那我解释了 AI model 解释半天，那我能不能解释我的人生？那这个的话是这篇研究，就是到后来发生一些蛮不可思议的事情，就是不是拍到鬼，而是就是这篇研究到后来，让我跑去科技部，然后进总统府，然后也呈现了就是刚才那个媒体记者报道。可是这些其实是我原本完全没有想到的事情。对，那下一页，再来。那这时候就是让我更加困惑，就是生命到底是什么东西组成的？对，那就是感觉生命其实会不会也是一个黑盒子？那它其实会输出很多我们原本无法预期的事情。对，那我们有办法去解释生命到底是什么？那就像图上讲到，就是哎，原本我左边是一个黑盒子的 AI， 然后右边是一个可解释的 AI。那下一页，这一页帮我留下。那我在我目前看来，就是生命就很像是一个从黑盒子变成可解释盒子的过程，就是我们学佛就是有很重要观念，就是我们想要转无明为明嘛，对吧？那无明对我来说就是一片混沌，那经过佛法学习之后，是不是可以变成就是清澈明了自己的生命，就是从无明到无明的过程？那下一页。好，然后另外一个观点是，就是跟大家稍微讲一下，有一本书叫《生命是一种连续函数》，那我们生命或许就像数线一样，就是会有过去、现在、未来。那这部分就是大家可以自行体会，就是过去的事情会影响到现在跟未来。那现在也是因为过去的种种而造成的。好，下一页。好，那接下来就是我觉得蛮受用的修行方式，就是读诵大乘经典。像刚才很多大师都说，就是诵华严经的好处啊，种种。对，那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也是受益蛮多的。对，像我刚才不是说，就是前面业配现在佛学社团人很少嘛，那我们就办了一个华严早八。那早上八点上课，对大学生来说其实是很痛苦的一件事情。可是我发现很有趣的是，诵华严经就是其实蛮能聚集大家，就是每天早上很辛苦。像我印象很深刻，有时候那种冬天寒流来，然后又下雨，就是又湿又冷状态，大家都不想出门。可是有华严早八，其实可以把大家凝聚在一起。那每个人，哦，可是我看到剩一分钟，对，就是预知详情，就是请上网搜寻台大城西 FB 粉专，对，或是 offline 我们可以聊聊。对对对对对，好，下一页。好，那最后就跟大家稍微分享一下，就是我觉得不管在做研究，或是说在社团服务的过程中，就是我觉得圣严法师的这八个字，就是对我来说影响很大。那我也送给大家，就是虚空有尽，我愿无穷。就是我觉得世间是愿力构成的世间，那每个人可以多发好愿，多发正愿，那这些正愿其实可以帮我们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未来。好，谢谢大家。